从都营巴士，再坐都营地铁带大家玩东京。在这里超清楚的十字路口超级清楚，必吃，然后吃了绝对不会后悔的菜单，所以我连菜单都没看。听说来这里一定要上去，因为太漂亮了，它很浓郁，非常舒服，好好吃哦。大家好，我是朵拉，我抵达东京了。我要从都营巴士，再坐都营地铁带大家玩东京，带着一点小小紧张的心情，我们出发吧。没事，我可以。哎，Dora，干嘛？你刚刚为什么说你很紧张？我跟你说，我要在东京坐巴士，我觉得很可怕。我之前在台北车站都会迷路，而且我记得我去年来东京，然后我就在新宿大哭，因为我迷路到哭。我现在觉得很可怕。在这里超清楚的十字路口超级清楚，好酷哦！听说这里啊，平均最高会同时有3000人一起过马路，是演唱会的人数，中大型演唱会的人数，我觉得超厉害的。知道为什么我们第一站要来涩谷了吧？因为这里就是一定要先来看必看的景点，而且在这里可以让你同时跟3000个人拍照哦。好多人，耶！我买好我的一日券了。这个一日券呢，在都营的巴士站还有地铁站都买得到，只要700日元就可以一日，你就是到处要去哪，坐地铁、坐巴士都可以。现在我这个路痴王要带大家用这个一日券坐巴士到涩谷，加油，走！吓死！因为从那边坐过来有8站，然后我一上车，我就一直在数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数到哪里？但是我数到一半发现根本不用数，因为每一站司机都很清楚的报站，而且它还有英文的字幕，我根本就不用担心。啊，幸好成功了，顺利抵达，耶！到了。你看这里有多漂亮，有一点这种欧洲风情的感觉。光是这个门口就是超好拍，感觉里面更漂亮，我赶快进去。我刚刚一进来啊，我就跟老板说，我是第一次来到这个地方，然后请他推荐我必吃，然后吃了绝对不会后悔的菜单，所以我连菜单都没看，老板直接做了这个给我。这是他们的牛排cheese三明治，他们说非常厉害。现在立刻给大家看最爱的剖面秀，好厚，你看它的肉有多厚，超厚的哎！老板抱着他100分的诚意在做这道料理，我感受到老板对我的爱，他可能有点喜欢我。我现在已经到了麻布十番车站，现在呢是接近傍晚的时间，我要带大家去一个来东京必去的景点。我们要去哪里呢？就是六本木之森，赶快跟我来去吧，走！拿着一日券要记得哦，是用插卡，不要比迷，不然你会很糗。进站了，现在要赶快去搭地铁。六本木之森有一个52层楼高的观景台，听说来这里一定要上去，因为太漂亮了。我觉得这里真的超棒的因为这边视野真的很辽
辽阔，然后你就会觉得跟朋友、跟家人，或是你有另一半的一起上来，都会非常有意义。而且其实你站在这么高的地方，然后鸟看整个东京，你就会觉得心胸变得很开阔。我觉得在这里可以就是发呆很久，因为太漂亮，真的很美。嘿，到了！我们现在抵达了 Yoyogi 代代木站，我要带你们去吃在代代木非常有名、非常厉害的拉面。走，就是这家非常厉害的拉面店，而且它这个店面就是那种小小窄窄，就是很在地，有一种古早味的感觉。你跟老板的距离很近，我觉得很棒。而且我刚才外面就闻到浓浓的豚骨味。听说这一间的拉面呢，是连在日本非常知名的专门吃拉面的 YouTuber 都会特地来这边吃的拉面店哦。台湾人一定也会喜欢，它很浓郁，可是很顺口，吃起来非常舒服，好好吃哦。老板也长得很可爱。然后这边你要投放券，你是在坐巴士。终于来到新宿啦！今天要介绍新宿的地点是在新宿的南口。南口在哪里呢？你等一下就是一出站之后，你就看到我们的出口是 A1 那里 ，A1 就是我们的出口啦，很简单吧？大家如果来到东京，可以像我一样尝试看看，用不同的方式逛东京，绝对是非常好玩。你可以看到不同东京的样貌。不好意思哦，那我现在呢，因为这边有太多就是好逛好买的东西，我要逛到腿断掉。好多人